哎，这个朋友打的真的是。天哪，我怎么看？你也看见很上面的。看。这个你这个东西跟他没打过黄油的，这好多黄油。你看这个。好了。你看打呢？我老婆跟我约上的还。行哈，那天要做个月圆点味道，我把你挑两盆。这好多黄油。别整了。你这个黄油他怎么打没打好？他。这可以了。好，这个还不用，我们中间就拿得出来了。啊，你怎么在？我们还中间压出来的。一推了。嗯。好。好。对了。